从前，在一个井里，住着一只小青蛙。大家好，欢迎参观我的家，这里冬暖夏凉，哦，还有暖暖的泥土，还有碧绿的水草，有那么多那么多的水可以游来游去。咦，抬头还能看到蓝蓝的天呢。你好，你好，要不要到我家跟我一起玩呀？今天有什么好玩的？你出来跟我玩吧，外面有看不到边的蓝天，还有高高的山，还有又漂亮又香的花哦。哼，你骗人，天只有井口那么大，怎么可能看不到边呢？天可大了，你出来看看呀。什么大海山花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编的吧？我才不信呢，我的井最好了。你真笨，外面明明这么大，你非要说只有井口那么大。你才笨呢，你走吧，我不想跟你说话了。你好啊。你好，快下来跟我一起游泳吧。哎，这可大了。好啊。哎呦，哎呀，这井口太小了，我进不去呀。哎，你还是跟我去大海游泳吧，那儿特别大，怎么游都游不到边，比井大多喽。嗯，可是世界只有井口那么大呀，怎么会有游不到边的大海呢？你一直生活在井里，当然觉得天只有井口那么大了。嗯，希望你有一天能有勇气跳出来看看。海龟离开了井口，小青蛙也跳进了井水里，开心地游了起来。